欢迎收看家国财经，今天是2025年9月22日，财经新闻第一期。总部位于不列颠哥伦比亚省的户外服装品牌始祖鸟，因最近在青藏高原举行的烟花表演而受到批评，并公开道歉。这家加拿大公司在社交媒体上发文称，这一行为不符合该品牌的价值观，并指出涉事的中国本土艺术家蔡国强及其中国团队正在直接处理此事。9月19日，由始祖鸟品牌赞助的烟花表演在西藏喜马拉雅山路海拔5500米处举行。这段视频于周六发布，显示五彩缤纷的烟花以蜿蜒的巨龙形状喷涌而出，引发了社交媒体的愤怒。人们担心爆炸和烟雾会破坏当地环境和野生动物。批评人士表示，这一噱头违背了该户外品牌保护自然的形象。一些人表示将抵制 Arc'teryx 产品。彭博社报道称，中国有关部门已展开调查。渥太华消息，加拿大商会表示，面对日益增长的终止临时外国工人计划的呼声，整个计划需要进行细致的审查。在上周发给联邦就业和移民部长的一封信中，商会表示，数据表明高青年失业率和临时工之间的联系总体上较弱。商会未来工作部门高级主管戴安娜·帕尔默林·维拉斯科表示，商会决定发送这封信是因为人们对青年失业和临时外国工人计划的误解日益加深。移民部长莱纳·迪亚布办公室发言人在一封电子邮件中表示，今年1月1日至7月31日期间，共有39150名临时外国工人抵达加拿大。该计划今年的目标接收人数为82000人。由于青年失业率高，保守党一直呼吁政府终止临时工计划。彭博社消息，苹果公司股价周一突破今年以来的上涨区间，这是该 iPhone 制造商股价上涨的最新里程碑，距离创下历史新高仅一步之遥。该股上涨 4.3% 至256.10美元，目前预计2025年将上涨 2.3%。该股已从4月份关税相关不确定性高峰期间的低点上涨近 50%， 当时苹果股价同比下跌超过 30%。近期，由于关税担忧逐渐消退，且市场越来越乐观地认为，对最新款 iPhone， 尤其是价格较高的机型的强劲需求将支撑其增长，苹果股价出现强势。显然，新产品的需求比预期更为强劲，这有助于推动该股的买盘。Glenview Trust 的首席投资官比尔·斯通表示，该公司管理着约157亿美元的资产，并持有该股。我认为预期一直很低，所以需求是一个惊喜。每当你得到积极的惊喜时，这显然会对该股形成支撑。华盛顿消息，最高法院周一表示，将考虑推翻一项近100年来限制总统何时解雇董事会成员的决定，以扩大唐纳德·特朗普总统塑造独立机构的权利。最高法院以6-3的投票结果，还允许共和党总统在案件审理期间解雇联邦贸易委员会民主党成员丽贝卡·斯劳特。这是近几个月来最高法院批准的最新一起备受瞩目的解雇案例，表明保守派多数派可能准备推翻或缩小最高法院1935年的一项裁决。该裁决裁定，只有不当行为或玩忽职守的委员才能被免职。多数派此前曾表示，总统可能有权随意罢免董事会成员，但有一些例外，因为这些机构行使行政权力。然而，他们暗示美联储可能会有所不同，这一前景预计将受到美联储理事丽莎·库克被解雇一案的考验。谢谢收看，欢迎订阅家国财经。